雪媚娘，这个有蓝莓的、草莓的，还有菠萝的，29.9发八个。这里面看蓝莓酱很多，酸酸甜甜，它不会特别腻。这个外面有泡沫香和冰袋，我这个是化过的，所以它软。这个是那个菠萝的，这个菠萝能吃到那种菠萝肉的果粒儿。这个是草莓的，视频下面有链接，姐妹们。嗯。